昨夜星辰昨夜风，画楼西畔桂堂东。身无彩凤双飞翼，心有灵犀一点通。隔座送钩春酒暖，分曹射覆蜡灯红。嗟余听古音关去，走马兰台泪转蓬。这首是出自于李商隐《乌啼》，昨夜星辰昨夜风。这首《乌啼》，昨夜星辰昨夜风，语意是：昨夜月光明媚，星光灿烂，习习凉风，真是愉快。我们酒宴就设在画楼西畔，桂堂东边。我们没有凤凰的翅膀，可以一起翱翔天际，但我们却是心有灵犀。酒宴上互相猜钩嬉戏，畅饮春酒，分组行酒令，直到蜡灯的油都快没了。可惜听到五更鼓，我们都要去上朝了。快马赶到兰台，像风吹蓬草一般。每个人赏诗时的心境不同，就会有不同见解。此时小编我觉得这首诗词就像是在说，跟朋友豪爽喝酒，潇洒一晚，确实欢乐无穷。但是明天怎么上班，身体可以撑得住吗？做官的可以这样乱来，也难怪李商隐仕途不顺。小编奉劝各位朋友，做事情都要有规矩。第二天要上班的朋友，前一天晚上请早点睡觉。该玩的时候尽情玩，该认真做事的时候就认真做事。规规矩矩的人生比较实在。